天气暖和了，狗子一晒太阳就睡着了。你看它睡得多香。这家伙晒着太阳，脖子竟然开始抽风了。哼，你看它一直这样，停不下来了。别跑！来，我看一下你这咋回事。这不是好好的吗？跟这个小朋友一起玩一下。这里有一只小鸭子，来，别跑！那是非常怕人的那只科尔鸭，它都不敢过来。你这咋一点进步都没有了？往地上一放，竟然自己翻不起来了。我真是服你了，这样都起不来。寇仔都看不下去了，看看你的小伙伴，教教他。寇仔着急了，上去扶他，真是太笨了。要是寇仔给他放在这儿，他一下就起来了。来给他示范一下，寇仔，看到没？就是这么简单。你咋这笨呢？他只知道蹬两个脚丫子，真是太笨了，不知道用翅膀用力。来，这样，这个翅膀一翻就起来了。在，不知道拍翅膀。寇仔就是用翅膀一撑，马上就翻起来了，对吧？我真是服你了，要是没人看着，估计他得在这里爬一天。呵呵，这家跑到狗窝里面去了，还好狗子不跟他抢，还喝别人的水。看来他们相处的挺融洽的。这只狗子特别善良，连附近的麻雀它都不敢，经常在它这里蹭吃蹭喝的。豆芽估计好几天都没洗澡了，身上脏兮兮的。来吧，跟寇仔一起玩，别啄它。哇，身上确实有点脏了。一下去，寇仔就欺负他。来，别欺负他，别跑啊！看你这身上脏的，不好好的洗一下。哦。看来一盆不容两鸭，没办法，我只能把寇仔赶出去了。这家伙太脏了，需要好好的洗一下。现在没有人欺负你了，你可以好好在里面玩一会儿了。